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每周360。那么这一次呢，就由我来带 Ivan 的班啦。话不多说，就让我们来回顾一下上个星期车坛上所发生的事。第一则新闻就是2022年 Mazda 3即将登陆马来西亚，也是 CBU 整装进口。虽然说是小改款，但是动力部分和内饰部分并没有太大的改变，只是增加了一个新的颜色，也就是白金石英色，没有那么 sporty， 比较优雅。至于动力部分呢，还是维持在 1.5 和 2.0 的 Skyactiv G 配上六速自排。这次比较明显的改变就是安全配备有升级，虽然还不清楚这次的安全配备会有什么升级，但是有可能会新增 MRCC Stop and Go 功能。至于详情呢，就等原厂公布了。第二则新闻就是 Volvo XC90 新加车型加入48伏轻度混合动力系统。新的 Volvo XC90 本来有 T8 的 PHEV 和 T5 的纯汽油引擎，而现在新增了一个 B5 的48伏轻度混合动力系统来取代之前的 T5 车型。至于外观方面没有太大的差别，而那些主动安全配备通通都有。全新 B5 车型还是采用 2.0 的涡轮增压引擎，然后加上一个 48V 的轻度混合动力系统，还是采用八速自排变速箱，最大马力为 249 horsepower， 然后峰值扭力为350 Nm。 全新 B5 的价钱非常有竞争力，老板你买单吗？ Honda 将在今年引入全新的 HR-V， 会不会有 detectable， 就让我们来期待一下。国际市场上的 HR-V 都采用一具 1.5 升的自然进气引擎和 1.5 升的 hybrid 引擎，而 Honda 马来西亚就表示会把 VTEC Turbo 放到更多未来的 Honda 车型当中，所以我们就推测这次的 HR-V 会不会采用 VTEC Turbo 引擎。引擎的动力表现我们可以参考最新的 Civic， 它的最大马力为 182PS， 最大扭力为 240 Nm， 整体的动力还是相当不错的，如果放在 HR-V 上面肯定会更好。你觉得马来西亚版的 HR-V 会不会有 Turbo？ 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。第四则就是 Volkswagen Golf 第八代车型在马来西亚发布了啦，并且带来了 Golf R 车型。全新的 Golf R 还是一样搭载 2.0 升的 TSI 引擎，配上 4Motion 四轮驱动系统，最大马力输出为 320PS 和 420Nm 的扭力，匹配的是一个七速的 DSG 双离合变速箱，0-100 4.8秒。与普通的 Golf 不一样的是，全新的 Golf R 将会采用进口的方式贩售，而且价钱会高一点。全新的 Golf R 帅气的外观加四出排气，这样的设计你喜欢吗？以上就是这一期的每周360的全部内容啦，我是志凯，如果有做到什么不好的请大家见谅，也不要忘记帮我们订阅、分享加按赞，也不要忘记 follow 我们的 IG 和 TikTok。